没死，我还活着。喜福，这是成期那日，你重生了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熹微小姐吩咐过，今晚一定不能让她离开这个房间。沈唐宁，当家主母，你配吗？你不会交际逢迎，只会敦促我上进。熹微来当这个主母，也比你好得多。池景玉，若不是我日夜督促你考取公母，你怎会风光高中，家宅安宁？既然你想娶我那个无能的庶妹，那我便成全你。我倒要看看没了我，你能过得有多风光。嫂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这是迟燕。嫂嫂，抱着我还舒服吗？我真是个纨绔。上一世我能督促池景玉上进高中，这一世就算嫁给一个纨绔，我也能让她金榜题名。才帮了沈大小姐就翻脸不认人了，还真是让人伤心啊！明明是你先走错屋子的。废什么话！我要去老夫人的房间。带路。哎，慢点儿。什么？姐夫和小姨子睡在一起了？正因如此，唐宁才想请老夫人主持公道。天哪！我这个未来嫂子不仅力气大，原来演技也这么好，看来大哥有福了。快叫人把世子和二小姐叫过来，千万不能让他们酿成大错。回禀老夫人，世子已经洞房了。什么？已经洞房了？这大哥真是糊涂，这新婚之夜怎么能跟别的女人厮混？怎么会这样？我未来夫君竟然和我妹妹……哎呀，唐宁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让景玉给你一个交代。沈大小姐想要我交代什么？沈大小姐，不好意思，但我和虚薇已经有了肌肤之亲，我要娶她。长姐，都是我不好。什么？这一巴掌上辈子就该打。虚薇，你没事吧？沈唐宁，你疯了！赶紧给虚薇道歉，要不然我让你……这巴掌要是打在我的脸上，得有多疼！还好不是我夫人。祖母，你看到了吗？他连孙儿都敢打，孙儿是绝对不会允许如此嚣张跋扈的人成为我侯府未来的当家主母。世子不必为难，我也没说今天要嫁给你，我要嫁的人是二公子迟燕。啊！喊什么喊呀？快叫夫人！我也没同意啊。你同不同意重要吗？哎，唐宁啊，等结婚以后，这小子要是不听话，我帮你揍他。对对对，我们阿燕呀，能娶上你是她的福分，以后我们二房你说了算。来，把这镯子戴上，以后呀，你就是阿燕唯一的正妻。啊！看个戏竟然还白捡了个媳妇儿。多谢父亲母亲。沈唐宁因为一时之气嫁给我这个纨绔，万一以后后悔了，不会抛弃我吗？从当家主母变成纨绔夫人，
有什么可开心的？沈唐宁，你这辈子算是完了。不劳妹妹费心，迟燕已经答应我了，从今日起，她会奋苦读书，并且在今年秋闱中取得前3甲。啊？有这事吗？夫君说是的。我什么时候说了？姐姐，你怕是对迟二公子不太了解吧？他生性爱玩，最讨厌读书了。我的夫君如何，我自己会看，不必由外人评论。原来结了婚，有人护着，是这种感觉。二弟，你若不想读，便可以不读，大家也都了解你。当然，大哥也绝不允许任何人逼迫你做你不想做的事。大哥，我决定了，今年的秋闱，我定能考进前3甲。好。二公子，莫要再哄骗姐姐。姐姐刚失去未来侯府当家主母的身份，已经很难过了。你再这样骗她，让她以后如何自处啊？你莫要看不起我。妹妹，侯府这当家主母之位是我自愿放弃。我能力有限，只能管好自己的小家，不像妹妹能者多劳，就喜欢管别人家的事。你，夫君，走吧，我们去读书了。大哥大嫂，我们也先回去了。时候不早了，我们也告退了。姐姐今日怕是受了什么刺激，居然要迟燕一个纨绔参加科举，她估计连大字都不识几个吧。哇，这诗居然写得这么好！你懂什么？过来。世子爷有什么吩咐？奴才遵命。迟燕，你从小就比我聪明，就连我如今被父亲器重，也是因为当初拿了你的实力。既然你不好好做你的纨绔，那就别怪我无念及兄弟手足之情了。早知道读书这么累，我昨天就不应该脑袋一热答应盛唐要读书科举。现在大话都说出去了，真是骑虎难下。二少爷，二少爷，今天保罗来了个稀罕宝贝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稀罕宝贝啊？不去了，我这溜出去，夫人又该生气了。少爷有所不知，听说这宝贝叫昆山玉。百年难得一见，稀罕得很。您放心去，小的在这儿给少爷守着，保证夫人不会发现。那还等什么？好。少爷呢？二少爷他支吾什么？有话直说。怎么，我二房主母的身份还命令不了你呢？哎，二少爷听说保罗有昆山玉，过去瞧稀罕了。什么？前世迟燕就是被算计，和三皇子抢夺昆山玉，结果惹怒了皇家，没能活过25岁。不行，我得去救他。迟燕，我听说这个昆山玉可是千年难遇的神玉，我今天特地带你过来一饱眼福，你可别说兄弟我不讲义气。
这世上当真有这么难得一见的珍品？要是买下来送给夫人，她肯定就不会怪我偷跑出来了。掌柜的，还不掀开这红布，让我们一饱眼福啊！哎呀，几位公子，这昆山玉已被人定下，嘿嘿，真不能给你们看。这谁呀？你好歹是侯府的持家二公子啊，难不成就这么算了？成个亲，不会真成了耙耳朵了吧？掌柜的，不让看，那总能买吧？上一个买家出多少？我迟验，出双倍。迟延在哪？这金子好报价，十二公子要花重金拍下昆山玉。你说什么？带路。是，二夫人，请随我来。我出10倍，这昆山玉的红布，我亲自掀开，做夫人的新婚贺礼。掀开！不好！为了一块石头一掷千金，二公子好大的手笔！夫人，夫人，你别误会啊。师爷，你别怂啊！男人在外花点钱怎么了？拿出咱男人的气势来！夫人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买这块玉是想送给你当新婚礼物。然后呢？我不应该在夫人不在的时候偷偷翻墙出去玩。那玉呢？还买吗？不买了。既然不买了，那便随我回府吧。三皇子到！糟了，三皇子这个时候来，定是知道了迟延夺宝一事。给三皇子请安。听说你抢了我的昆山玉，二弟啊，二伯母对你寻常宠爱有加，要什么给什么。可是如果是寻常物件的话也就算了，可却是三皇子的东西，是断不能抢的。快，还给三皇子！我什么昆山玉啊？妾身只是来带不成器的丈夫回家的。三皇子若是不信，问问其他人便知。啊，对，迟二翻墙出来玩，沈大小姐过来抓他回家。是啊。弟妹，我知道你是想要帮我这不成器的弟弟开脱，但是呢，骗到三皇子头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大哥说笑了，我家夫君纨绔是出了名的，不爱玉石，爱美色。不像大哥你，这掌柜的才刚把昆山玉端上来，你就巴巴的过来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在等迟延上钩呢。多说无益，迟延抢了三皇子的昆山玉，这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，任凭弟妹再怎么巧舌如簧，都是无法改变的事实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拿下！慢着，你这么急干什么？这事情都没弄明白。你们要的昆山玉，不就在这儿吗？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啊！迟延怎么没有把昆山玉买走呢？殿下，既然是场误会，那妾身便带着夫君回家了。夫君，走吧。你敢耍我！殿下，
我也不知道这是怎么。沈唐宁，为什么要坏我的好事？做什么？夫人，别不理我嘛！我知道错了。这会儿倒是知错了。刚才我看夫君在宝楼玩得很是尽兴。没有，夫人，我错了，我一定不会有下一次，你就原谅我。想让我原谅你，也不是不可以，但得答应我一件事情。夫人，你说，无论什么事，我一定做到。无论什么事，一定做到。好。夫人说的不会是读书吧？没错。秋闱前，我要夫君把这些书全部都读。这么多书，怎么看得完啊？怎么，夫君就是不愿意？与我独夜沐风清空，与你性命中昙花秋，与我四季与你今生，与流年去匆匆，与你花间盛放。夫人急什么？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只要能让夫人宽心，我一定好好读书。还是唐宁有手段，这个儿媳妇儿还真是娶对了。你好好读书，别忘了明天归宁。看来娶个媳妇儿也挺不错的。今日归宁，二位贤婿不必拘束。本来熹微代替唐宁成为侯府未来主母，还怕唐宁委屈。现在看池二公子一表人才，和唐宁啊，简直就是天作之合。天作之合，我看未必吧。奴婢要告发大小姐私通，跪来内院。该来的果然来了。沈熹微，前世你便算计我与人私通，待会儿你就等着看我怎么反击你吧。秦嬷嬷，想办法让沈熹微拿到这封信，我要让她做几次妇。是。看夫人胸有成竹的样子，应该是早有准备。放肆！今天是什么场合？丫鬟也敢信口雌黄！来人，把她给我拖出去！爹，你这样处置，别人会以为你故意偏袒张姐，倒不如就让这丫鬟把话说清楚，也好不给姐夫留下误会。清者自清，我相信张姐绝对不会做这种事情的。既然妹妹这么说，看来今日这丫鬟是非说不可了。我这也是为了证明长姐的清白呀。熹微说的有理，你说吧。奴婢日日侍奉大小姐，看见大小姐与外男私通，实在不吐不快。这封大小姐亲笔所写的情书就是证据。呈上来。好你个孽女，敢与人私相授受！夫人没事。夫君，
好烫啊！疼不疼？野女，你还敢笑？父亲，您当真要因为这封不知真假的情书，就这么对待你？是啊，老爷，这封情书还不知道是谁别有用心伪造的，怎能为此怀疑他们呢？伤了父女情分呢？哼，这白点黑字摆在这儿了，难道我还能冤枉他不成？父亲，这封情书并非出自女儿之手，这明明就是你的字迹，难道你还想抵赖？父亲，你应该也知道，女儿平日写信落笔前，定要将这纸张浸入特制花香，这香味可以长达数月。可这一张纸却无半点气味。许是放置时间久了，香味散了。妹妹看都没看过，就知道放置久了。长姐，我就是随口一说，并非疑心你。当然，是妹妹思虑周全，我应该感激你才是。世子博学多才，这墨痕新旧，应该可以辨认。那是当然。你夫君在这儿，需要别人帮忙吗？这墨痕灰而不黑，一看就不足1个月。父亲，这下可以证明女儿的清白了吧？唐宁，是为父错怪你了。好你个撒谎丫鬟！贱婢，胆敢胡言乱语，污蔑主子！来人，乱棍好好打一顿，赶出府去！慢着，放开！璎珞，看来这幕后主使之人已经把你当作弃子。你若现在说实话，我还可以放你一条活路。不说，那我就随时让我爹送你去见阎王。是二小姐。一个丫鬟不清不楚说什么呢？你可是要想清楚再说话呀！是，看来你是不想说。秦嬷嬷，把东西呈上来吧。老爷、夫人，这些首饰都是从璎珞屋子里搜出来的。哇，这根簪子可是珍宝阁的镇店之宝，这上面的红宝石品相极佳，没个500两可下不来。夫人，你娘家的丫鬟待遇这么好吗？夫君说笑了，这钗子，这丫鬟自然是买不起。不过，我倒是见妹妹簪过，也不知怎么如今就到了这个丫鬟手中。莫不是……师头，我说我的发簪怎么找不到了？原来是被你这贱人偷了去。不是的，不是我偷的，这发簪是二住口！还不把他嘴赶紧给我堵上！背鼠又偷窃，这样的丫鬟，我们沈家是容不得了。不如直接把她当成奴隶贩卖了去。不是的，是二小姐。爹爹，这丫鬟如今留着，也是个祸害。依我看，不如直接处死，更好。天哪，没想到我夫人长得这么美，手段却这么狠，师傅该不会也对我使这样的手段吧？
此丫鬟诬陷唐宁在先，又偷了熹微的首饰，怕是留不得了。那就按唐宁的说法，乱棍打死吧。不是的，是二小姐。你，既然我难逃一死，是二小姐，都是二小姐逼迫我再当大小姐的。你竟然用如此肮脏的手段诬陷你长姐，你还真是蛇蝎心肠啊！来人，看来这个丫鬟已经吓破了胆，竟生了异状。来人，把她给我拖出去！走。没想到这沈昌竟是个宠妾灭妻的糊涂蛋，看来唐宁之前肯定没少受委屈。啊，是神府管教下人不善，今日让两位贤婿看笑话。时候不早了，我们移步去用膳吧。还是托岳父的福才能看到如此热闹的场景。但今日我夫人无端受此诬陷，这教唆丫鬟的主子该如何处置？没想到这纨绔居然还会为我出头，这感觉好像还不错。这自然是要处置的。爹，你给我闭嘴！大好的日子都被你给毁了。抄3遍家法，给我呈上来。还有方姨娘，教育不严，禁足半月。如此，贤婿可满意呀？当然不满意。我夫人受此污蔑，岳父只是让抄3遍家法，当真是仁慈。夫君，父亲，今日这饭我们便不吃了。女儿告辞。夫君，我们走吧。夫人，刚刚岳父分明是纵容他们欺负你，为什么不让我继续替你讨公道？夫君为我做的，我都看在眼里。这以后有了夫君撑腰，唐宁也可以直着腰板回家了。这点你放心，在纨绔里，你夫君也是出了名的，有我在，没人能欺负你。走吧。走。本来我还担心唐宁嫁给这纨绔二公子，日子会过得艰难。今日一见，看来二人是情投意合呀，我也能放心了。姐姐命好，讨婆母和夫婿欢心，不像我，不讨婆母喜欢，每日还要找婆母晨昏定省。这时辰也不早了，我得赶紧回去了，要不然又要被婆母责罚了。哎呦，可怜的女儿，赶紧回去吧啊！父亲，那3遍家法，快去吧，等闲了抄上，差人送来便是。你是不是傻呀？竟徒手去接那热茶，还疼不疼？夫人给我吹吹，吹吹手就不疼了。我这跟你说正事呢，还在这嬉皮笑脸，没个正形。夫人，现在耳朵也疼，但手更疼。夫人，对不起。夫人没关系，我现在去买点东西，立马回家读书，读书。都已经成了亲，这么害羞干嘛？长姐留步。长姐，爹爹已经责罚了我和母亲，还请长姐与我冰释前嫌。毕竟我们可是亲姐妹啊，而且我还有一件事想请教长姐。冰释前嫌。好啊，那我原谅你便是。有什么事，赶快说吧。我想请教长姐，怎么样能和夫君恩爱，婆母和睦啊？
妹妹如今已是世子妃，这哪里是我能评价的事？长姐何必挖苦我？侯夫人看不起我庶女的身份，若是世子再不喜我，他日寻了新的别家嫡女做夫人，长姐不还是要看别人脸色过活？妹妹若真想请教，念在同为姐妹的份上，姐姐便帮你指条明路。长姐请说。妹妹，你不妨指望自己肚子争点气，一举得男，为世子诞下长子。若这还是唯一的儿子，那就更好。长姐的话，熹微听不明白。玉珠，我们走。我随便说说的，妹妹随便听听就是。至于采不采纳，不关我的事。熹微，我见你独自来到二弟的院子，久久未归，心里放心不下才寻来的。怎么一脸失魂落魄的样子？有人欺负你？没有的事儿。长姐心里还怨我。这怨你不是应该的吗？啊？我夫人被你这般构陷，她不怨你，难道还要谢谢你？二弟，怎么和你嫂子说话？大哥是不是记错了？这侯夫人从来没认同过她侯府夫人的身份。告诉你，即便如此，你也不能这么和熹微说话。我夫人被人背后编排，我还不能替她讨回公道。大哥，你忘了，我这人护短，不叫蛮臣。居然连一个纨绔都能在这儿质疑我的身份，看来得尽快怀上孩子，稳住世子夫人的地位。熹微，我们走。一会儿迟燕回来，就可以直接温书了。夫人，我特意给你买了居酒王，68场比赛，从未败绩。我去！夫君，你在找什么？我的翠翠。翠翠，我的翠翠，你死得好惨啊！这只翠翠对你来说很重要吗？你随我来。夫人，不嫌我玩物丧志吗？穿越来到这个陌生世界的第20个年头，还是第一次有这种被人尊重的感觉。夫君这几日都有在好好温书，劳逸结合，我觉得没什么不好的。夫人，我一定会认真读书，绝对不会辜负你。读吧。夫人，二小姐，大小姐，妹妹这如今求子心切，嬷嬷，过几日找个得心的丫鬟，给世子夫人送去生子秘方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办。玉珠，生子秘方找到了吗？小姐，还没有消息。那老太婆一直不瞒我庶女身份，这几日更是变本加厉的想为世子寻得高门大户的嫡女，将我取而代之，不能再等下去了。我没听错吧？这才过了多久，夫人就打算给世子再娶一门妻子啊？那还能有假？夫人向来不喜欢沈二小姐。你，这老太婆竟然打算的这样的好算盘！
还不是因为沈二小姐怀不上呢。加入这名门贵族，没有个儿子傍身，怎么能行呢？哎，听说你嫂子上个月终于怀上了，听大夫说还是个儿子。那可不是嘛，多亏了之前的老道士的偏方，我还抄了一份呢。万一之后用得上呢？什么偏方这么广告？让我看看。侯府的下人便是你们这般，汤汁的时间将主子折根的。主子，奴婢知错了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把你们刚刚说的秘方交出来，滚吧！主子您看，找个大夫验一下这个方子的真假。若真的如此灵验，一定要见死，一举不难。是。小姐，成了。让他只管去验，我们这方子只真不假，我们就等着他有孕的好消息吧。好。夫人，你刚才说的什么？是什么方子？日后你就知道了。给老夫人请安。坐。西魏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吗？只是近日来时常有些头晕罢了，世子不必担心。看来这偏方确实有效，今日我倒可以助她一臂之力。妹妹这模样，倒是和姨娘怀孕时很像，莫不是？西魏，难道有喜了？西魏不敢断言。哼，刚成亲不足1个月，怎么可能有身孕？身子不爽啊，就在院子里待着，少去外面走动。母亲，西魏近日身体确实欠养，我这才差了府医随行。你若不信，可以派张大夫过来一探便知。不必如此苛责。我怎么苛责他了？你真是猪油蒙了心。张大夫，夫人，去瞧瞧他到底什么毛病。是。回侯夫人，世子夫人万人总监，我来不利，这是有喜。夫人这一剂送子偏方，还真是闹着张姐家鸡犬不宁啊，妙啊！我向来有种。西魏，我们有孩子了，日后你需要好好养着，切莫累着。这孩子留不得。好了好了。沈西薇故意在请安的时候来这么一出，就是想让她怀了身孕的事在众人眼前过眉目。侯夫人轻易处置她不得，还算是有点脑子。你个糊涂东西，我还没有为你寻得贵门嫡女，区区庶女的孩子怎能当嫡子？娘，你为什么如此针对西薇？夫人，妾身知道您不喜欢我，可孩子是无辜的，祖母。还请您为我们娘俩主持公道啊！西薇，这是做什么？母亲，我知道你生气，但你实在要罚，那就罚我，切莫为难西薇和她腹中的孩子。二妹妹和世子这般伉俪群身，倒是让人心生动容。侯夫人，不如您就成全这二位。对啊，大伯母，这腹中的孩子也是一条生命。好了。他肚子里怀的毕竟是我池家的骨肉，肯定是要留下的。至于其他的事情，以后再说。散了吧。这孩子即便生下来，也休想母凭子贵。这大伯母看来和长嫂成见很深呢。
我的事用不着二弟管。西薇，你切莫埋怨母亲，她说话向来心直口快。世子放心，西薇不会的。等我生下了这个孩子，一定能坐稳世子妃的宝座。哼，等着瞧吧就。沈西薇，用了这个方子后怀孕了的女子，还从未有过平安诞下来。哼，你就好好享受这最后几个月舒坦的日子。我就说这孩子留不了，你看你给我娶了什么好媳妇？接着肚子里的孩子都要上天了，真是不当家不知道这府里银子是哗哗的流。娘，咱家的银子不一直都是二伯母补贴的吗？再要点。你说的轻巧，找二房呀！你让我这老脸王大哥。娘，放心吧，这事情就交给我去办。母亲身体今日可好？挺好，尝尝这茶。这茶呀，二夫人，王管家，还没到支银子的日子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回二夫人的话，中宫银子吃得紧，世子便派我来，再向您支出一些。我上个月刚支了一笔银子，这还不到1个月就花完了。哎呀，二夫人您这是，您又不是不知道，府里现在多了位小主子，老夫人早先放了话，一切先紧着那边，这开支可不就大了起来了吗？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哪样不都得花银子？我补贴宫中的银子都是花在侯府上，如今大房儿媳怀了身孕，也要算在我头上。这母亲一直被大房压一头，只有让她体会到硬气带来的好处，才好成为我坚实的后盾，而非累赘。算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来人，等等，王管家，这是来向我母亲讨银子，侯府居然落魄成这样。二少夫人有所不知，侯府历来都是如此，在您尚未嫁过来之前便有了这样的传统，更何况此事二夫人是同意的。历来如此，便是对的吗？我还从未听说过哪个高门大户家的开销是出自儿媳的嫁妆。唐宁，王管家不是这个意思。王管家以后不用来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二房不会再补贴宫中，也麻烦王管家回去转告一下。若是管不好家，我们愿意帮忙管家。哎，王管家，少夫人在我娘房里吗？我来找她避暑。二少爷您去吧，少夫人在呢。王管家这是怎么了？脸色这么差。方才唐宁借阅了，母亲勿怪。好孩子，娘知道你是为了咱二房好，说来也怪，我们做父母的不争气，否则哪用得着看别人的脸色？我明白母亲的良苦用心，但如今我们若想挺直腰板生活，关键还得看夫君才是。唐宁，我活了大半辈子，居然没有你看得透彻。可是阿燕她也不是读书那块料啊。母亲，明日我想去普陀寺进香，为迟燕的仕途求个顺遂。唐宁居然相信我能入仕？求仕途？你那么肯定阿燕她能考得上？迟燕又不笨，为何考不上？前几次许是运道不佳，这次我们再试试，一定能成功。行。前世三皇子就是攀上长公主，才一举夺位。这一世，我要让长公主做迟燕的靠山。他倒是比我还有信心。我在听我夫人的话，你在干嘛？二公子莫怪，小的路过路过。这莫名其妙。唐宁当真这么说？帮忙管家？他沈唐宁算什么东西？还好得让他进我侯府去，否则还不翻了天了。母亲，他向来都是这般嚣张跋扈。沈唐宁明天去普陀寺进香。
安排几个人给他一份教训。记住，将人掳走以后，切莫伤着，切莫将事情闹大，明白吗？世子放心，肯定给您办得漂漂亮亮。我记得前世今日长公主会秘密来此上香，一会儿我一定要想办法拉拢她才行。殿下，这边请。夫人，这棵树好是气派。这是姻缘树，此乃许愿树，不止姻缘，还可以求其他的，很灵的。施主要不要试一试？不必了，一棵树怎么能助我美梦成真呢？劳烦为我取一个吧。稍等，夫人不是不信神佛吗？佛祖面前不可妄言。心诚则灵。那夫人要许什么心愿？愿惦念之人顺遂如愿，愿迟燕长命百岁，岁岁平安。夫人怎么还加上我的名字了？莫不是凑字数？是啊，不然瞧着空落落的，多难看。那夫人不得写上高中之事？夫人最惦记的不就是这事儿？一次许2个愿望，那多贪心啊！万一佛祖不乐意怎么办？夫人放心，高中之事不必求佛祖，我会为夫人实现的。施主，请前往禅房，请。迟燕，你在此处等我，我去就回。好，迟燕就在这等你。愿我平安。原来这就是被人惦念的感觉。我不信佛，此次前来只为求个心安。属于我的，我会亲手去争取；复古的，我一定会让他付出代价。今朝隐忍蛰伏，只待他日潜龙在天。沈家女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敢在本宫面前耍心！殿下恕罪，传言长公主的性格难以琢磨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如此。不过为了二房一家的今后，一定要拉拢长公主，帮助太子夺嫡，以免三皇子上位后，池景玉鸡犬升天，对迟燕下手。唐宁此次前来，是为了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在北疆征战数年，劳苦功高，此次回京，理应加赏封爵。唐宁恳请殿下，如果不站在太子这边，也请不要站在太子殿下的对立面。哦，你的意思是，太子满身功勋，班师回朝，皇上不仅没有赏赐，还将其幽禁半年，是他的对立面。三皇子搞的鬼。殿下聪慧过人，自有决断。唐宁只知太子殿下文韬武略，深得人心，其余唐宁不敢问。大逆不道的话都让你说遍了，这会儿又说不敢妄言了。本宫喜欢你的眼睛，女子有此魄力，的确少见。唐宁的荣幸。沈唐宁，你既想让本宫听信于你，帮太子夺嫡，就让本宫瞧瞧你的能耐。去吧。看看我的能耐，难道长公主不愿帮助太子，而是想让我来帮太子夺嫡？总之，
如若长公主能帮助太子夺嫡，池景玉失去了三皇子的依仗，便无法对迟延下手。如若迟延能够逃过死劫，二房便能得以延续。我也算没有白来一世。算是走了他落单了。走，走。哎，师傅，有没有见一个穿碧色裙衫前来祭拜的女子？施主，那位夫人方才已经走了。唐宁让我等她，绝对不会招呼都不打一声就自己离开。这是唐宁今天佩戴的耳环，莫非他出事了？师傅，这下山的路有几条？2条，一条常走的大路，还有一条隐蔽的小路。隐蔽的小路在何处？那里。多谢。殿下，沈大小姐被绑走了。这丫头还属实挺招人恨。罢了，世间有勇有谋的女子实属少见，带几个人去寻她，务必要护她周全。是。大哥，到底咱们把那小娘子带到哪里去啊？那先王的管家说了，咱只是吓唬吓唬他。明天一早，咱就把人给他送回去吧。王管家果然是大方，为母亲驳了面子，所以拿我开导。那要不咱们就把他带到前面的山洞里。走。站住！你们要带我夫人去哪儿？是迟燕，迟燕，我在这儿呢！你这傻小子，不会是自己来的吧？夫人放心，我带了帮手。你们是谁？别管闲事，快走开！这可不是闲事，这是家事。拿枪！是。死了！大哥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人给你送回去。夫人没事，放心吧。迟燕，这些人是谁？沈小姐，属下听从长公主吩咐，前来护您周全。长公主？长公主如何得知我被绑架了？当然是机智过人的夫君我，问路的时候被殿下听到。夫人注意，这一脚会很帅。说，谁派你来的？公子饶命，是一个王姓的管家给了我烟子。王管家，大哥的人，石景玉派你来的。除了王姓的管家，其他的我一概不知。十二公子，道上规矩，若是出卖买家信息，会被同行唾弃，怕也活不久。那便杀了。杀了？杀人犯法？要想揪出幕后主使是谁，回去问王管家便知。但今日，我要让他们知道，我从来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诛杀所有小贼！劳烦把这些人送到大理寺。大理寺有决断之后，还请给我一个说法。顺便转告长公主殿下，若想揪出这幕后主使是谁，还请大理寺少卿柳大人才是。沈大小姐放心，走。夫人，夫人不是说没有受伤吗？腰磕了一下，得罪了。自从迟延开始读书，没了那股子懒散味，相貌看着也越发英气了。你看我干嘛？夫君，谢谢你来救我。回家。沈唐宁出门这么久还没回来，事情办得不错，赏你了。多谢世子。
等柳大人到了，我看你们如何狡辩。哪个不长眼的，闹出这么大动静，作死吗？狗东西，看清楚爷爷是谁！二公子，我是世子的人，你没权利这么对我。你说对，我找的就是你家世子。石燕，好大的派头啊！这又是在打谁的脸啊？是啊，你一个庶出二房的落魄少爷，一点也没学会二夫人寡淡无争的心性。世子莫怪，事急从权，我夫君这也是不得已而为之，否则一会儿大理寺来要人，丢的可就是整个侯府的脸。沈唐宁，你什么意思？关大理寺什么事？今日我同夫君一同去普陀寺进香，中途却遭遇贼人劫道。这贼人指名道姓说要买凶杀人，目标就是我。世子不妨猜猜，这买凶的人是谁？买凶杀人？这简直愚不可及。正是世子的手下，王管家。我只是让那几个混混吓唬一下他，哪来买凶杀人这么说？这分明是夸大事实。二公子，你就是血口喷人，我从未做过这样的事。别，你说是王管家办的，你有证据吗？现在把那几个歹人叫过来，咱们当场对质。那几个人已经死了。死了？那你的意思是，他们死无对证？不好了，大理寺少卿柳大人来了！你说什么？此事都弄到大理寺去了？柳大人前来，有没有说此行是为了什么？柳大人，我此番前来，乃是受长公主之托，带王府回大理寺调查。王管家，好大的胆子！说，这个狗东西到底是谁指使的你？侯爷明鉴，小人冤枉啊！今日长公主与贵府二少夫人一见如故，便叙了会儿话。谁料分别之后，二少夫人竟然在普陀寺内被人挟持，还好遇上了长公主的侍卫，侍卫将人带回大理寺，说贼人生前亲口承认，是收了侯府王管家的银子办事。对，柳大人说的，无一字错。柳大人，原来确有此事，我侯府断然不能留这种穷凶极恶之徒，还请柳大人依法办事。是他！我说我的发簪怎么找不到？原来是被你这贱婢偷了去。事情败露，便不论分说，舍弃棋子，撇清关系。不愧是睡一张床的一对贱男贱女。柳大人，人本侯就交给你处置了。侯爷放心，下官定然尽心尽力。此事因我而起，还望大人莫要声张，否则这传出去，丢的还是侯府的脸面。二少夫人放心，下官今日来侯府，只是向侯爷讨杯茶喝。多谢刘大人，带走。今日之事让你受了委屈，还不忘顾及我侯府的颜面，真是有大局之观呐。唐宁认为侯府应人人如此，唐宁只是做了分内之事罢了。夫人，今日让你受了委屈，这王福是我大哥的人，否则我一定要打他半死，替你出气。你什么意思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和我没关系吗？够了！这就是夫人管的家。哎呀，此事妾身真不知情啊！那腿长在王管家身上，妾身总不能时刻盯着他不成啊。夫人管家辛苦了，难免心有余而力不足。不如这样，就此趁此机会，放下肩上的担子，好好歇一歇。唐宁啊，从即日起，二房的管家权就交给你了，以后你们不必受大夫人的制约。此事就这么决定了。侯爷，侯爷！娘，你没事吧？娘，快
请大夫。没想到这沈唐宁就如此手段，能把长公主搬过来做人证，还闹到了大理寺。本来世子只是想给他个教训罢了，没想到他心机竟然如此深重，还将事情闹到了大理寺去，反过来夺了母亲的管家权，真是恶毒。不过是一半的管家之权，我倒要看看那几个即将破产的铺子，他沈唐宁该如何管理。如果管理不好的话，我就禀告父亲，收回管家权。夫君，君子都以梅花作为气节的比喻，不如今日夫君做一首咏梅的七律吧。哪会作诗啊？算了，随便写一首吧。众芳摇落独宣言，占尽风情向小园。疏影横斜水清浅。糟了，后面的我实在想不起来了。夫君作诗进步很大，这诗对仗工整，只是后面怎么不做了呢？这后面我一时对不出来了。夫人，那个大房给咱们的铺子，你打理的如何？上个月胭脂巷的胭脂铺又亏损，我就琢磨着要不要换给营生，不然老这么亏损下去也不是长久之计。胭脂巷，那就是贩卖胭脂水彩的铺子。是啊，那条胭脂巷有4、5家胭脂铺，难怪会亏损。现在大房正摩拳擦掌等着看我笑话呢。我有办法。我跟你聊正事，别闹。我也是说正事。夫人可曾听过香皂？香皂？那是什么？夫人且等着。做这些事情的他，与平日截然不同啊！这副纨绔子弟的皮囊，究竟藏着什么样的灵魂？好了，这样就行了。这个叫香皂，酒用呢，不仅可以去除油脂，还能让人的皮肤变得光滑细腻。有这等神奇的功效，夫君莫不是在骗我吧？这些都是我在书中学到的知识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这又是什么？这个叫口脂，是专门做给你的。那夫君为我梳妆吧。真好看。我是说这口脂颜色好看。当然，我夫人最好看。夫人，那既然我们现在有了这么多新产品，不如我们把包装也做一些改动。我倒是有一个法子，不知可行不可行。假设这口脂有多种颜色，如若凑齐其中3种颜色，便可任意挑选一种同等价格的商品。抽奖？等等，集合好友，盲盒是不是也得安排上？夫人，我们还可以将不同规格的口脂放在未经标注的包装里，让顾客随意去挑选。它集齐了所有规格的口脂，就可以兑换限定隐藏款的口脂。限定款？这种法子倒是从没听说过。我们铺子现在有了这些，
生意一定会兴隆的。这是家什么店啊？桃花坞，听着倒是不错。它应该是家卖胭脂的。新店开张，还请诸位赏脸捧个场。开张前3日，铺内所有东西均折本售之，不满意7日之内可以免费退，免费退。这合适的，去看看去。你说我们这些新奇的方式，客人能接受吗？放心吧。慢点儿，慢走，慢走，慢走啊！今日我们店铺的生意这么火爆，订单都排到下个月了。真没想到夫君还有经商的天赋呢。只有这个时候，我才觉得唐宁，她带着这个年纪的幸福。你笑什么？夫人累了这么些天，应该好好放松放松。这是做什么？给你揉肩啊。这样的事情用不着麻烦你。麻烦？沈唐宁，你我是夫妻，你总跟我客气什么？可你这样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我会遭人非议的。从古至今，只有妻子来伺候夫君，我还从未听说过哪家是夫君伺候妻子的。咱俩关起门来过日子，与别人有何干系？再说了，这夫妻本应该相互扶持，你来我往，方能长久。若只是一方一味的付出，那再浓的感情也会变淡。你说的对，我真没想到你能这样想，有这样灵光的脑袋，读书也一定能成。夫人就只想到读书了。这次店铺重新开张，这么漂亮的翻身仗，不应该奖励我一下？奖励？这说起来奖励，我昨日确实是给你买了一件。夫人莫走。你松手，我去给你拿奖励。我要的奖励拿到了。怎么样，二房是不是一个客人都没有？世子爷，二房那边的铺子生意火爆呀，这半个京城的女人都过去了。滚！石燕，你害得我的母亲失去了管家权，又害了我的心腹管家，你抓进了大理寺，我一定要好好的教训你。主人，主人，这是按照您的吩咐收集到的朝臣贪污受贿的证据。娉婷姑娘不仅漂亮，名气又大。多谢主人夸奖。我要你再帮我做最后一件事，我要让石燕这辈子都爬不起来。疏影横斜水清浅的下一句是，我这高中学的早就忘了，早就还给老师了。疏影横斜水清浅，想起来了，暗香浮动月黄昏。再下一句是，少爷，少爷，七公子和唐公子他们找您去酒楼吃饭。不去，我在想诗呢。少爷，你已经很久没和唐公子他们出门了，朋友不联系，感情就淡了。再说，少夫人整日操劳那么辛苦，你就不打算买点什么犒劳她吗？你说的对啊，她为我付出这么多，我是得表示表示。夫人，我出去一趟，去就回，回来给你惊喜。阿燕，先放下书来歇歇，用早膳了。实验人呢？惊喜，还是小孩子心性。疏影横斜水清浅，暗香浮动月黄昏。好诗啊！也是，阿燕最近读书这么刻苦，进步也很大，是该出去放松放松。
少夫人，大事不好了！少爷他被大理寺的人给抓走了。八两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他们说少爷他杀人了。你说什么？不对，公子没杀娉婷姑娘，人肯定不是他杀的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听说今日娉婷姑娘要在长乐坊献舞，季公子和唐公子他们提议要去瞧瞧。二公子本不乐意的，但又不好扫了他们二人的兴致。说好出来吃个饭，怎么吃到这儿来了？哎呀，机会难得嘛，快走啊！哎，那说好，我们边看边吃，吃完还要回去读书呢。读什么书？因为当时门票太贵，小人就没跟随公子一起进去。不过后来大理寺来人说，公子贪图娉婷姑娘美色，醉酒强迫。美人儿，给我喝点儿。公子，自重。别过来！别过来！过来！别过来！这什么情况？这是？不好了！娉婷姑娘坠楼了！再后来，娉婷姑娘坠楼，大理寺的人又说公子行凶，便把公子带走了。不过我后面打听到，没有一个人看到公子亲手推娉婷姑娘下楼。那季无涯和唐旭呢？据说事发的时候，季公子和唐公子并没有和公子在一起。少夫人，你要相信公子啊！且不说他酒量极好，轻易不会喝醉，就算是喝醉了，那也只会抱着只公鸡睡上一宿，绝对不可能干出如此丧心病狂的事啊！你说你家公子酒量极好？对啊，这件事怕是冲着迟燕来的。八两，这件事情先瞒着老爷和夫人，你去准备些御寒的衣物。今夜我去大牢看望公子，这件事我要亲自问个明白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准备。就是这，只有1刻钟的时间，还请沈大小姐不要为难属下。多谢。迟燕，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他们可有对你用刑？没有，夫人，我没杀人，更没做那种事。我相信你，夫君。夫人，你真的信我吗？你与那娉婷姑娘又无冤无仇，你又何苦为难她？夫人告诫我，在外不能惹事，我都一一记得。今日吃酒，我也只是吃了2杯。我知道夫君委屈，可今日时间有限，你要把你知道的全都告诉我，尤其是事发前、事发后，你记得的、不记得的，都要努力回忆。夫人，我感觉我喝醉了。感觉？可你方才不是说你只喝了2杯酒吗？八两说你酒量很好的呀。是啊，但这2杯下肚，感觉脑子昏昏沉沉。总之这种感觉很是不对劲。难道迟延被人下药了？夫人，我真是想不通，我从没见过那什么娉婷姑娘与她无怨无仇，她为什么要自己跳楼陷害我？有些时候你不去招惹别人，别人也会主动来招惹你。他们要害你，不是因为你做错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他们的恶。夫人，那我该怎么办呢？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好好照顾自己，然后等着我来接你回家。那日你在普陀寺遭人绑架，丢了耳环，我买了副新的，
本想在生辰之日给你，但现在怕是出不去了。夫君，你不必担心。夫人，之前的那些诗也不是我原创的，都是我抄的。但是夫人放心，若是我能出去，我一定好好学习，好好作诗。好，夫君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接你回去。我还等着夫君考上状元，当大官呢。小姐，快随我回府。老夫人听说二公子入狱，雷霆大怒，说把二公子赶出侯府。你说什么？沈大小姐，时间到了。迟燕，你好好照顾自己，其他的一切交给我，我一定会带你回家。这耳饰，还是等我生辰的时候再送我吧。夫人，切莫做危险的事情，保护好自己。你放心。老二家的，这就是你教的好孩子。平日里斗鸡走狗，不务正业，不咬咬牙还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可如今他居然沾了人命官司。迟燕竟然杀了人，哎呀，真是罪过！混账！迟家居然出了这个无法无天的孽障，这让我怎么向列宗交代？迟家是断断容不得这个败坏门风的孽障。您的意思是要把迟燕逐出家门？母亲，这万万使不得！谁要将我夫君逐出家门？迟燕她没事吧？母亲放心，迟燕一切安好。好啊，原来你早就知晓此事，知晓却不上报，难不成你想让迟家明日沦为整个燕城的笑柄？弟妹，迟燕闯下这样的大祸，你竟然想替她瞒天过海，你还把不把侯府放在眼里？祖母，迟燕只是被大理寺请去，前去配合查案，并未定罪。事情是不是她所为，还有待商榷。三人一同吃酒，如今只抓了他一个人，这还不能证明他的嫌疑。事情发展到这个份上，你觉得还有转圜的余地？当然，柳暗花明又一村，事情还未到绝境，怎能轻易下定论？弟妹，我知道你护夫心切，可杀人这事并非是小事，恐怕连我们侯府都要被连累。别的不说，明天我和父亲上朝，就参我们的折子，都够我们吃一壶子。不行，这个逆子必须逐出家门。祖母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遇到这样的事情，不想着解决办法，却在这儿想着撇清关系，这落在外人，乃至皇上眼里，该怎么看？长姐，我知道你救人心切，可是作为晚辈，你也不能公然顶撞老夫人啊。二妹妹倒是关心，先不说我是否是顶撞，若不是当日你我错驾，恐怕这会儿你比我还着急吧？你怎能如此？二妹妹还怀有身子，怀有身孕的人最忌讳思虑过多。我劝你，还是好好回去歇着吧。祖母，还请您顾全大局，为我迟家的长远发展考虑。若是分家之事传到皇上耳朵里，危机面前，血脉至亲相互猜疑，相互残杀，您觉得皇家还如何相信我迟家能尽忠皇家？你迟燕绝不能是顶着罪名被撵出迟家，待时机成熟，我还不屑与你们这一家子狼心狗肺同住一个屋檐下。祖母，二弟的事情尚未盖棺定论，我们还是等大理寺吧。现在将迟燕逐出家门，确实显得侯府落井下石，失了大家风范。谢世子为夫君说话。迟景玉竟会帮沈唐宁，难不成他对沈唐宁死灰复燃了？唐宁，迟燕的孩子怎么
怎么就着了道呢？母亲，你也是相信迟燕是清白的？自己的孩子什么品行，作为父母再清楚不过。他虽然顽劣些，但是他绝对做不出这杀人的勾当。母亲放心吧，我也相信他，清者自清，夫君一定会回来的。今日大理寺少卿柳大人会去娉婷姑娘所在的春风楼查案，我得去看看，一定要找出证据，证明迟燕的清白。小姐，你可是要去求柳大人为公子证明清白？嬷嬷，求人不如求己，我要亲自找出证据。我哪能想得到啊？这是和迟燕一起吃酒的那2个人。沈太小姐，我们都相信这件事情肯定和迟燕没关系。如果当时我们在场就好了，说不定迟燕就不会。敢问唐公子，那是去哪儿了？我那时觉得房间里香薰的味道十分刺鼻，就出门醒了醒脑子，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情啊！总之，我们难辞其咎。那此事，唐公子可有向大理寺说明？这还没有。我那时，唐公子，迟燕把你们2位当成朋友，可你们扪心自问，真的当得起朋友这2字吗？我还有事，2位请回吧，先告辞。看来嫂夫人还在埋怨我们。生气什么呀？迟燕那个玩意根本比不上世子一根手指。我把世子交代的事情办好了，日后世子定是一帆风顺。迟燕，哼，就蹲一辈子大牢了。乖乖来啊！恭喜里面请啊！好久没来了。唐宁在此恭候多时。沈大小姐，你特意在此等候本官，若是为了你夫君的案子，请回吧。杀人偿命，此乃国法。若这是长公主的意思呢？借长公主名头一用，也不算是什么罪过吧。柳大人莫怕。我知晓规矩，不违律法，只是不想让我夫君白白背上一条人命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夫君是被冤枉的？沈大小姐，办案要讲究证据，可不是说说而已。柳大人这是要去春风楼吧？我以为女子心思细腻，若您带我同去，定能帮你找到证据。随我来。看来这娉婷姑娘钟爱兰花。兰花象征品行高洁，不与世俗同流合污，不少文人雅士喜爱以兰自比。她身处这样的境地，妄想从中获得精神寄托，这并不奇怪。里面是空的。柳大人，你来看看这个。没想到姑娘房里竟有暗格，看来这娉婷姑娘并非普通烟花女子。这里面均是朝廷命官收受贿赂的记录。难道是娉婷姑娘知道了这些秘密，自知时日无多，迫于无奈，所以自杀？参见大人。你就是锦绣，不必紧张。我找你来就是了解一些娉婷的情况。大人只管问，妈妈说了，让奴婢配合大人。你伺候娉婷多久了？回大人，有3年了。你家姑娘平日里有什么爱好？最近和什么人走得比较近？姑娘平日里闲暇时就喜欢下棋、抚琴，没事也会研制一些香料水粉。香料？我那时觉得房间里香薰的味道十分刺鼻，
就出门醒了醒脑子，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兰香馥郁，味道淡雅而不落俗套，只是这闻久了会让人觉得胸闷。你家姑娘很喜欢这个味道。对，姑娘尤其喜欢兰香，可市面上难寻，就算买到了，她也不甚喜欢，所以就只能自己研究香料。沈大小姐，这个香囊和娉婷上的香囊是一样的，单独使用并没有问题，可若与昨日游船上的苏合香混用，却能让人短时间的失去理智，为人操控。什么？但这2杯下肚，我就很晕沉，总之这种感觉很是不对劲。难怪迟燕说才喝了2杯酒就觉得神志不清了。不好了，着火了！坏了，他们要毁尸灭迹！快走！沈小姐，虽然证据被烧毁，但方才我已经看过香囊了。陈二公子确实是中了小人奸计，我给你写份手书，你带他回去吧。多谢大人。还请大人回去向皇上复命的时候，和皇上禀明情况，还我夫君一个清白。好。迟燕，唐宁，迟燕，唐宁，你还好吧？什么人敢夜闯大牢？沈小姐，这是柳大人的手书，能证明迟燕清白。我是来接她回家的。迟燕，我错。夫人，迟燕，我说过了，我会来接你回家。走吧。娘亲，娘还不信我说的，这不，夫君可不就是回来了？臭小子，你可想死娘了！娘亲，夫君且慢。夫人该不会想抽我吧？我刚从牢狱出来，身子特别虚弱，我可经不起这般打啊，夫人。艾草扫身，驱邪除秽。经此一遭，愿夫君日后都能平安顺遂。夫人，好啦，进去吧。夫人，我听柳大人说，是你陪他去春风楼找到的线索，我才能这么快就被放出来。这2天辛苦你了。我这算不上辛苦，夫君在牢中才是真的吃了些苦头。今日养精蓄锐，明日去给祖母请安，恐怕不会那么轻省。看来这顿打是免不了了，我只希望他明日少叨叨几句。夫人，不会因为我入狱一事，大哥将管家之权从你手中夺去吧？此事都因为我贪玩，才闹得如此大阵仗，请祖母责罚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母亲，阿燕这回是被人设计，错本不在她。话虽如此，可外界不明真相的，少不得怎么揣度我们迟家呢？这最该怪罪之人，不应该是幕后害人之人。听长嫂这意思，我儿子受了无妄之灾，这反倒成了他的错。弟妹莫要动气。自从燕哥儿媳妇儿上了家，这灾祸便来了。依我看，就是他惹得你们二房家宅不宁。长嫂，你不是指责我儿子，就是怪罪我儿媳。我的孩子，轮不着别人说三道四。这掌家之权是大哥下令亲自交给他们，他拿的名正言顺。母亲分了管家之权，终于硬气起来了呀。母亲，切莫要动气，身子重要。孩儿，
我儿子3岁做诗，7岁写文章，12岁便中了秀才，如今发奋苦读。秋闱，他一定考得上解元。你们凭什么看不起我儿子？娘，你这是……阿言，你要相信夫君，我也相信你。二弟如今暂时被放出来，身上还背着杀人的案底，到时候连参加科举考试的资格都没有，还解元？我看也是，入了牢狱，抹黑侯府。来人，请家法。今天我就让这混小子好好长长记性。纵然不是亲族人，可绝情到这个份上，也是罕见的。迟燕该有多心疼啊！这个时辰也该下朝了。你们还愣着干嘛？我的话不管用了。二弟，圣旨到！喂！来得倒及时。都起来吧！好热闹啊！这是在做什么？不过是在处理些家务事，还不是我这个不争气的孽障让您见笑了。不过福公公怎么突然大驾光临呢？可不是巧了，咱家正是奉了皇上的命令，为二公子而来。难道迟燕的事传到陛下的耳朵里了？不错。那这件事会不会连累到迟家呀？迟燕，你个祸害孽障！早知道今日你会闯下这么大的祸事，我就该早日把你逐出迟家。谁说是祸事？咱家今天是来报喜的。报谁的喜？喜从何来？喜从何来呀？当然是迟二公子的喜了。陛下听大理寺少卿柳大人说，二公子蒙受不白之冤，被愚昧小人谩骂，为表安慰，特派咱家前来还二公子一个清白。这不，还有不少好东西，玉如意一柄，黄金100两，东海珍珠1壶。皇上圣明！皇上圣明！二公子，赶紧起来吧，这回可真是委屈你了。都是小事，怎么值得陛下烦心呢？还麻烦公公专门跑一趟。既然赏赐已经到了，那咱家就赶紧回宫给陛下复命了。公公慢走。这个迟燕竟然能请到人在陛下面前为他说话。祖母，还要请家法吗？陛下都发话了，还能说什么？罢了，我也罚了，都退下吧。孙儿谢祖母宽宏大量。景岳，父亲，这件事情是不是你做的？别以为我不知道。那春风楼的产业就是你的。这次你为了打压堂弟，竟然将我侯府置于风口浪尖之上。景岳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父亲，以后给我好好的读书做事，别给我搞这些邪门歪道。哼！世子，侯爷的话你不必放在心上。微微，你这个媳妇主意倒挺大，侯爷的话也敢不听？走，跟我去佛堂抄写经书。迟燕，你为什么总能爬起来？不是要考科举吗？我要让你在秋闱上颜面尽失，一辈子都参加不了科举考试。过来。世子爷有何吩咐？给唐旭传信。皇帝为何额外关照我？难道也是夫人从中周旋？欠柳大人个人情而已。夫人，我真的越来越崇拜你了。夫君入狱这件事极为蹊跷，夫君有没有怀疑过那2个一同吃酒的好友？看来夫君是心里已经有答案了。夫人，
我这个人是不是很差劲？为何我的朋友皆会背叛我？你若问心无愧，那该愧疚的就是他们。他们在害你的时候，可有像你这般犹豫？夫人，我明白了，我往后一定远离小人。孺子可教也。夫君好好读书，等你金榜题名，便能好好打那些小人的脸。长姐，长姐，你可要帮帮我！怎么了？姐姐告诉我需要怀孕，讨得世子和父母欢心，我做到了。但婆婆总是对我不满，今日罚我抄写完佛经之后，更是不顾我的反对，给世子抬了一个通房丫鬟。我就想请教姐姐，到底怎么样才能让婆婆服服帖帖的呢？我怎么能让婆婆服服帖帖呢？妹妹如今怀着孕，养好身子才行。毕竟这人吃五谷杂粮，怎么能不生病呢？如若当家主母身体不好，做儿媳的就要顶上去。妹妹，你说是还是不是啊？多谢张姐关心。待会儿我还要向婆母请安，妹妹就先告退了。秋闱在即，让熹微婆媳两个去斗，我就分出闲心来，给迟燕科举使绊子。哎呀，最近总觉得胸闷气短，身子不爽。可是府上有什么事情发生了？想来是近日天气冷了，母亲注意保暖，莫要着了风寒。儿媳妇听说过几日二弟弟要去参加科举，也不知这次结果会如何。我就知道是这小子克我，装模作样读了几天书，想着自己能考上举人，给我们家景玉提鞋都不配。科考的事情哪有那么简单？母亲啊，莫要气坏了身子。晨儿，看我给你带什么好东西来了啊！可别说有好东西，兄弟没想着你。好东西，这该不会是科举考题？我哪有本事拿到科举的考题啊？这是国子监一位先生押的考题，坊间不少学子争相高价购买呢。你该不会真相信我？这就是假借科举之名，招摇撞骗，骗取钱财罢了。这要真能被他押中，会真有人浑水摸鱼，故意泄露考题吗？说真是能押得中呢，那就等着坐大牢吧。师兄，你又说笑了。好了，我会看的，你快走吧，别过一会儿我夫人来了，又说我没好好读书。那我先走了。方才唐公子说了什么？夫君看起来这么愁眉不展。方才是唐公子来了，说带了国子监先生押题试卷，我觉着有些古怪。上一世发生了一桩震惊朝野的科举舞弊案，考试前有人泄露考题，高价贩卖给考生，以此牟利。事情败露后，涉案的考生一概取消科举成绩，轻者终身禁考，重者监禁或流放。那夫君可看过那个试卷？瞥了一眼，现在就烧了。以我的实力，不屑于作弊。我相信夫君定能在秋闱中拔得头筹。
夫君，不要紧张，我相信你，可以的。这么多人看着像什么？排队去。二弟，我要是你啊，3次科举考试没过呀，我就不考了。那大哥，你的心理素质不太好。文场继续成3代，家族辉煌在一身。和他4年的考试这对手，惊讶了，惊讶了，这对了是，我又如何也想不到，那张试卷是我派唐旭送到你手里的。你只要看看那张试卷，哼，你怎么可能不用里面的答题思路？只要有用，18之后。你就是跳脚王，也洗不清了。你们2个干什么呢？赶快答题！那份押题卷的答案滴水不漏，用这个时代的思路，我不可能再写出什么新点子。既然欧少成鬼可能会判定作弊，那我就来一份惊世骇俗的答案。初看惊世骇俗，但是怎么越看越言之有理呢？此卷还有秋为题。请所有考生离场。唐宁，是唐宁。等考试结果出来，你就知道嫁给师爷是多大的错误。阿燕，怎么样？考得怎么样？还不错，辛苦了。二弟，听说这次秋围题并不简单，可有把握？我觉得还行吧。还行，看来你已经使用了它。二弟啊，这一次不行，还有下一次。如果还有下一次的话，听说大哥近日得了一门新的通房，恭喜恭喜！有什么可喜？这通房是母亲强塞给我的，熹微因为他和我闹得厉害，这小子过得倒还是春风得意。本以为沈唐宁那样心高气傲的嫁给这文库，日子必定是鸡飞狗跳，没想到这两个人竟在做和睦。倒是二弟你，这结婚也有个1年半载，也没个一儿半女，是时候该要个孩子，让自己成熟稳重起来。二弟，该不会是不行吧？还是说人家沈家以你根本看不上你？大哥这话说的有些想当然了吧？这心思不成熟，有了孩子就能成熟了吗？莫非这孩子成了什么灵丹妙药？大哥，既然你想生，那就祝你多生几个，一胎生8个。这祝福的话怎么听着那么刺耳？夫君，这什么人能一胎8个？那当然是母猪啊！实验，等秋围结果出来，不叫你好看。今天啊，是秋围放榜的日子，也不知道这迟燕能取个什么名字啊。不劳妹妹费心，我家夫君无论考什么成绩，我都……夫人放心，我一定能取得好成绩。一个纨绔，才读了几天书，真是资不自批。禀告老夫人，中了，中了，少爷中解元了。相公，您听到了没有？您中解元了。
我就知道我大孙子一定能考中。啊不，中解元的是二公子。我没听错吧？夫人，你没听错，是咱们家阿燕中了解元。恭喜夫君，这也算是皇天不负有心人。你说什么？中解元的是迟燕？你没有搞错吧？他怎么可能中解元？还能中个举人，都算是烧高香了。这红纸黑字写的就是二少爷的名字，我还能看错不成？西薇，莫要动了胎气。二弟啊，你科举3次落榜，大家都知道。今天中了个解元，莫不是作弊了吧？大哥有什么证据能证明我是作弊的？世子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作弊与否，出去一查便知。你去看看皇榜。奴才遵命。清者自清，我不怕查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老夫人，听说龙虎墙的皇榜被撤了下来。礼部的人说，刚查出有人科举舞弊，什么考试前恶意泄露题目，贩卖给考生，并且要彻查此事。混账！你竟敢作弊！我没有作弊。都东窗事发了，你还不承认？祖母就这么笃定，我用不正当的手段获得的解元？难不成你还想告诉我，你是瞎蒙胡猜考来的？将这个孽障逐出家门！我们迟家没有这等子孙。祖母对我有成见，我无话可说。祖母一向偏心，对我向来是不满意。孽障，怎么跟长辈说话呢？迟燕，你没事吧？科举舞弊，我迟家担不起这个风险。从今日起，将你逐出我迟家，从此迟燕与侯府无关。侯爷，既然要将我儿子逐出家门，不如分家好了。分了家，我二房的罪责无论如何也落不到大房头上。不忘我经常在婆婆面前灌输分家的思想，这次终于是硬气起来了。你个毒妇！老太婆我还没死呢，你竟惦记上了分家，竟是何居心？二房，你可要考虑清楚。侯爷，今日你执意要将我儿子逐出家门，不如就将我们一家子都逐出去吧。好，我老婆子今天就随了你的愿，分家现在就分。管家，请3日内搬出侯府。哎，这搬出去之后，二伯家住在哪儿？不成啊，祖母。不用你家好心，我们走。所以夫君方才是故意的？什么故意的？我衣服脏了，我去换一身。夫人这是要干什么？这回是热茶，下回若是还有别的什么，夫君也不躲我。不傻。再说，我不是想分家。上次我入狱，大房一家趁我不在，便为难你分家。我们如今搬出去，再也不用受这份委屈。没想到夫君这么懂我。那夫人，我能去换身衣服了吗？去吧。没想到我这夫君这么厉害，一次就中了解元，这么有本事，上一世为什么没有展露？夫君，娘，睡觉也睡不踏实吗？娘，我不成了，我不考试了，我再也不考了。迟燕，你身上到底有什么秘密？娘，
唐宁，你来的正好，要分家了，我正在看新宅子呢，你快来瞧瞧，这个宅子如何？娘，这处地段价钱可不便宜，而且这太打眼了。我瞧着这处倒是不错，闹中取静，地段也好。成，那就先定下了。来人，就定这处宅子了，拿下去吧。哎，唐宁啊，真是委屈你了。嫁给我们没权没势的二房就算了，现在还要离开侯府。娘，我不委屈的。哎，其实阿燕小时候与现在完全不同，她从小就懂分寸，比别的小孩子强多了，聪明，还中了秀才。直到12岁那一年，难道迟燕变成纨绔真的有什么隐情？那年我突然病重，以为自己快不行了，我就拉着阿燕的手，嘱咐她，我说你要好好读书。可是她却一反常态，怎么都不肯答应。自那以后，她学什么都学不会。唉，可能是我把她逼得太紧了。母亲突然病重，之前可有什么征兆？大夫怎么说？大夫说我早年劳累过度，身子亏损的厉害。迟母的身子瞧着极其健康，哪里像亏损的样子？突然重病不起，不像是生病，更像是中毒。看来迟燕当年转变的事情必有隐情。二夫人，老夫人请到族老主持分家仪式，让您过去呢。终于可以离开这吃人的侯府。娘，若想离开侯府，一会儿您就……母亲大人，请三思呀！这个时候分家，燕儿的处境岂不是越发的艰难？如果我们离开了侯府，我们的处境该如何是好啊？祖母，分家的时候能不能以后再议啊？您就假装不想分家，您越是不想分家，祖母就越觉得分家这个决定是正确的。自作孽不可活。昨儿个嚷着分家的时候，不是挺有骨气吗？那请让我看看，硬气到什么时候？嫡母把你拉扯大，你就惦记起了分家，简直有违人伦纲常。哎呀，母亲呀！儿子如今知道错了，要不咱这家就不分了。想得美，必须分！今天你们是分也得分，不分也得分，把你们东西搬出侯府。是要搬家吗？我可是找了帮手。个孽障，现在还敢出现？怎么，我行得正，坐得端？迟燕，你少说几句，别气了祖母。老夫人，什么事？慌慌张张的。经礼部和刑部联合调查，科举舞弊的名单已经出来了，二公子在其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看仔细了吧？夫人，我们好几个人前前后后看了3遍，确实没有二公子。我就说嘛，我儿子不可能作弊。这样，哪位是迟燕？我就是。请问几位大人是？我们是经理部的，来给您送解元奖赏。这位大人，迟燕真的考上解元了？你是在质疑我们经理部的能力吗？自然不是。去。这么多赏赐，我就说嘛，我家迟燕有出息。来人，将这赏赐搬到我们新宅子去。连侯府金枝玉叶的，我们可高攀不起。因为迟公子解元一事不服众，所以公子应该重考测问这一章，并且由陛下亲自监考。陛下亲自监考？是的，
消息传达完了，我们就先走了。陛下面前作弊，那可是欺君之罪，可是要杀头的。你们二房今日就搬出侯府，免得到时候牵连侯府。夫君，陛下亲自监考，你可有信心？这有什么？本少爷再拿一个第一回，这侯府就是请我们来，我们可就不来了。你就是迟燕？回陛下，草民不才，正是迟燕。你是？回陛下，民妇沈唐宁。你们夫妻倒是伉俪情深。迟燕呐，听说你这次考中了解元，那就让朕来瞧瞧，你是真有本事，还是弄虚作假？写得好，当上；写得不好，那便是欺君之罪，按律当斩。草民愿意接受考察。好，那便让朕瞧瞧你的能耐。去执笔来。迟燕呐，朕问你，你是为何想要入仕？不知陛下想听真话还是假话？那你先说句假话来，让朕听听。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生而继绝学，为万世而开太平。没想到迟家二公子竟有如此大格局。那真话呢？陛下，这真话不中听，愿陛下恕罪。朕恕你无罪。草民想当大官，这样就可以保护自己的家人不被欺辱。好，好，好，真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啊！啊，朕欣赏你这份坦率。多谢陛下夸奖。迟燕，这个解元你名正言顺，就是下回殿试，朕不想再看到你这狗爬字。草民回去后定当勤练书法。夫君，这簪子是夫君赠我的吗？哦，前几日逛街看见了就顺手买了。你要是不喜欢，扔了也行，也不值几个钱的。那夫君帮我簪上吧。我这笨手笨脚的，不如你让秦嬷嬷来吧。带簪子又不难，夫君是怕自己做不好？这世间我不再谈那浮华，今生不变这牵挂。没带进为你点一抹钟香，有水云牵挂。好，那我带了。夕阳下为你写一诗天涯，执子手残影潇洒。七八两鬓白发随鸳鸯，连理共唱着。怎么样？好看。夫人，那我去铺床了。天气日渐寒冷，夫君往后不必打地铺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可以睡床。这不太好吧？
当然，若夫君要坚持打地铺，我也没意见。夫君，我后日准备设宴，既是为了庆祝你中举，也是以乔迁之喜的名头，请几桌亲朋好友，为你日后入仕结交些人脉。夫人真是事事都为我着想，我都听你的。都是为了我们家能越来越好，睡觉吧。夫人睡着的时候，看起来也没这么凶。送请帖是为何？难道是为了庆祝中举啊？这陛下当真放迟宴回去了，没有责罚他？并未听见二弟受罚的风声。这怎么可能？他欺君罔上，皇上怎么没有丝毫的表示啊？许是二弟并未错吧？靠的是真才实学。你们说出这样没有根据的话，若是被旁人听到，我们必然少不了一顿恶意揣测。现在外面的人啊，都在骂我们侯府有眼无珠，将珍珠当榆木。祖母、母亲，当初我就不同意分家，你们一意孤行也就罢了。现在我们既已分了家，我们就关起门来，过好自己的生活，免得再惹是非。祖母，你就别责怪世子了。母亲，景玉说的也没错，当初是您做主要分家的。我这就派人将请帖回绝了，就说夫人您琐事缠身，抽不出空闲。是沈唐宁的子，既然母亲不愿意赴宴，那儿子代为前去吧。迟燕与沈唐宁在一起后变得如此意气风发，而我难道当初换妻是错的吗？大哥怎么来了？伯父伯母呢？父亲母亲不得空，便由我来赴宴。你大哥有事吗？无事。那大哥里面请吧。刘大人，刘大人，刘大人，上次多亏刘大人帮我证明清白，多谢刘大人。陈二公子和夫人盛情相邀，岂有不应之理？刘大人，客气见。哎，陈世子，柳大人，太公没有回头箭，有些事情既然做了决定，便要当断则断，否则给自己徒增烦恼不说，也会给别人带来困扰。至于是觉得我后悔没娶沈唐宁，还是认为我会对沈唐宁死缠烂打？刘大人应该是误会了什么，有些事情并非表面上那么简单。柳大人莫要疑疑，我与沈唐宁的事情需要有一个结束。抓紧点儿。沈唐宁，世子有事，若是要寻进士，我让小厮带你去吧。我是特地来寻你的。你找我做什么？当初换亲一事是我抱歉，你想要什么补偿，只要不过分，我都可以满足。你确定？在我的能力范围之内。
你的意思是让我帮你做3件事？3万两，只要3万两，你我之间的恩怨一笔勾销。沈唐宁，你何时变得如此市侩？世子既然舍不得，那也不必夸下海口。等等，又穷又抠，话还多。世子还有何请教吗？如果我答应你的话，我们之间是否再无瓜葛？没错。可以，我可以答应你说的事情。不过目前我身上没有那么多银票，等过2天，我会让人送到你这里。我夫人可真厉害，这不到1刻钟的时间，就能净赚3万两，可谓是经商鬼才啊！你这人怎么还偷听啊？那不是怕我夫人被拐走吗？胡说什么？不跟我家夫人闹了，我知道夫人心中有我。刚好万寿节快到了，到时候有很多好吃的好玩的。有了大哥送来的3万两银票，咱们可以去好好消费一把了。万寿节，上一世3皇子燕行舟在万寿节为皇帝献上昆山玉，成为他日后成功夺嫡的开始。这一世我一定要阻止他。殿下，殿下，我听小道消息说，3皇子准备在万寿节向皇上献上昆山玉。昆山玉，原来在他手中。难怪最近传出什么昆山玉是帝王之玉的传言，原来是3皇子为了万寿节献礼，在为昆山玉造势。哼，真是处心积虑。你想做什么？我已派人到处散播3皇子已经将昆山玉收入囊中的消息。这样一块本该属于天下之主的昆山玉，却先一步落入了他儿子的手中。皇上生性多疑，定会心存芥蒂。殿下圣明，若之后3皇子再将昆山玉献给皇上，定会引来非议。谁知3皇子是否是迫于流言蜚语的压力，而不得不忍心割爱呢？此事你想得很是周到。殿下，唐宁还有一事相求，我想请太子表哥亲手雕刻玉雕，赠于皇上。哦，我会和太子说，若是事成，定会重赏你的。谢殿下。父皇，这是儿臣送给您的礼物。早就听闻3皇子得到昆山玉，今日一看，果然不同凡响啊！是啊，传言这可是帝王之玉呀！帝王之玉昆山玉，父王一定会很喜欢。父皇，这便就是昆山玉。据说此玉乃是上天降下的福泽，能庇佑我大庆，和亲海晏。陛下，陛下，3皇子为了此番献礼，可真是费了不少心思。不就是一个和田软玉吗？唯一难得的就是块头大了一些，吹得跟无价之宝似的。陛下生性多疑，燕行舟此举看似献宝，实则张扬，定会引起陛下的猜忌。只需要静待时机，我再添把火而已。这样一块本该属于天下之主的宝玉，先行一步落到燕行舟手里，他今日献宝，恐怕是迫于流言蜚语吧，不得不忍痛割爱。3皇子有心了，多谢父皇。父皇这么冷淡，似乎对我的礼物并不满意。父皇，儿臣为您准备了一件寿礼，希望博得父皇一笑。好，太子有亲了。儿臣技艺不佳，这几日才堪堪完工，做工粗糙了些，还望父皇见谅。太子表哥重伤之际，都不忘给皇上亲手雕刻玉雕，孝心可见一斑。皇上定会知晓你的心意。这番话既能为太子加分，又能进一步凸显
燕行舟的功力一举两得。你有伤在身，此等小事，你怎么还亲自动手？这礼物深得朕心，朕很喜欢。多谢父皇，儿臣倍感欣喜。池景玉啊，我这次看你还怎么得意？你一心追随燕行舟，如今他失了圣心，你的好日子就到头了。接下来便是我推波助澜，让迟燕崭露头角之时。这个废物，看你出的好主意！昆山玉在太子与玉雕面前简直一文不值，父皇明显不喜欢我的人，坏了我的大事！殿下息怒，臣也只是想献上一份特别的礼物，没想到会变成如今这样子，臣甘愿受罚。罚你能让父王重视我，以后不许出现在我面前。池景玉，三皇子是彻底倒台，我看你还能仗着谁来对付池家的一家人？少爷、夫人，是宫中送来的帖子。明日齐国皇子来访，宫中盛宴，特邀请本次秋闱解元迟燕携家眷赴会。夫人，我还没见过这别国的皇子，明日我们一同前去长长见识，可好？好啊。怎么老是让我面对着池景玉？我看着他酒都喝不下去。你们同为侯府子嗣，一嫡一庶，这样重要的场合自然被安排在一起的。三皇子本应被禁足，都被皇上特许来参见，可见今日场合之重大。前世就是三皇子派武姬刺杀皇帝，又被三皇子给拦下，皇帝因此又重用三皇子。为何没看到那位武姬？莫非计划有变？皇上小心！小心！把他们都拿下！放肆！查！给朕彻查到底，到底是谁吃了熊仙豹子胆了？迟燕，此危难之际，你却有如此胆识。此次若非是你，朕恐怕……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？您的龙体乃国之根本，身为臣子义不容辞。不过，臣比较俗，什么金银珠宝都可以，您看着给，多讲。哎呀，你这小子，倒也不扭扭捏捏。也罢，朕的国库里有几件珍宝，放着也是积灰，就赏给你了。谢陛下赏赐。这个案子，朕就交给你来查。陛下，臣没有查案的经验。
你不是天不怕地不怕啊？放心，刑部和大理寺会从中协助你，这可是大功绩，办得好，你的愿望就能实现，当大官。臣领旨。这里的酷刑，连7尺男儿也是你一个女子，何苦？你以为你这般舍生忘死，你背后就能救你？池少爷，教坊司的人说，这名武姬本是官妓，出身于官宦世家，奈何父亲犯了罪，于是被冲入教坊司。中途结识三皇子，对对方的遭遇感到不平，加上他一心想为父亲报仇，于是铁心刺杀皇帝。三皇子，他顺的简直是像贵人一行。而三皇子就是你遇到的。走吧，去王府抓人。你们凭什么抓我？经调查，三皇子与行刺一案息息相关，需带走去调查。臣也是奉命行事。殿下，不要为难臣。我什么时候派人刺杀过父皇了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杜小瑶，这次宴请中肯定翻不了身了。你可别让我失望。是，但是你的人，我很抱歉，没能保下来。那是他自己的选择。放我出去！我可是本朝的皇子，谁给迟燕的胆子？放我出去！三皇子，吃饭吧。滚！让迟燕给我进来！让他放我出去！让他放我出去！他一个狗屁不通的贱人，他也可。陈秋，三皇子谋害殿下，殿下伤痛万分，忍痛割肉。赐三皇子毒酒1杯，三皇子慢走。你，三殿下居然被刺死了，众人皆知我是三殿下一党的。待太子势力发展起来，我今后要如何在朝廷立足？石景玉，你也有今日。没了三皇子这座靠山，我看你还怎么嚣张！你看看你，自从嫁进了侯府，成天就知道争风吃醋，一点用处都没有。母亲，儿媳没有，儿媳一直尽心尽力的伺候景玉和您，不知道哪里犯错了，惹您这么生气。你还敢狡辩？你看你把景玉迷成什么样子！他如今事事不顺，少不了你的责任。唉，侯夫人，这二妹妹如今怀着身子，也伺候不好世子，不如找个人来伺候世子，也能让世子宽心些。我瞧着这个云雀倒还挺灵异的，不如今晚让云雀来伺候世子吧。沈堂娘，你怎么能出这种主意啊？娘，这跟熹微有什么关系？你就当给我个清静不好吗？到现在你还护着他，看堂您说的最没意思。云雀，
今天晚上你就好好侍奉世子，让贤师知道什么才是规矩。是夫人，母亲，你怎么能安排别的女人伺候景玉呢？世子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如今身子重，又无法近身伺候，还霸着景玉不放，你一个妾室哪来那么大的脸？是熹微，你平日里在侯府作威作福，如今好日子到头了。唉，侯夫人，我这也是为了我们侯府的名声着想，我这不是怕旁人误会妹妹让我，所以才出此下策。我心里有数，轮不得他在这里放肆。娘，既然您话都说到这儿了，我还能说些什么？景玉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是个老奸婆，还有沈唐宁这个小贱人，竟然敢找一个通房的丫鬟如此折辱我！看来吩咐厨房把这几日的方子再加的猛一些才行。在门口就听到屋里哭哭啼啼的，没个消停的时候。景玉，听管家说大房的账上银子不够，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孙儿真不知道。自从没了春风楼的那些油水，我的开支处处都紧巴起来了。听说你桃花坞的生意做得挺红火的，早年我管家的时候啊，没少在这个铺子投入心力。这间铺子对我意义非凡，不如这样，我让大房拿一间更好地段铺子和你换。母亲，这间店铺已经给了唐宁，这么做恐怕不太妥当。有什么不妥当的？我池家的铺子已经做主送给外人，谁给你的胆子？谁给你的权利？原来把我只是当成外人。祖母，这桃花坞看着是风光，但其实前期投入了大量的银子，到现在都没回本。这若是侯府接手了，不光赚不了钱，怕不是还要往里搭呢。你少用这些话糊弄我。这铺子是赚钱的，莫非你不舍得？祖母，你这话说的，怎么能舍不得呢？只是祖母是否考虑到，就算这铺子到手，能不能承担起后续的费用？你这孩子怎么和祖母说话的？还反了天了你！祖母，不是孙媳不愿意，实在是这其中的难处太多。啊，对了，祖母，您这么着急着要铺子，该不会是为了给世子填窟窿吧？这听说世子这几日被债主追着上门了，也不知道是出了些什么事。上门讨债？怎么回事？景玉，你给我说实话。祖母，这些都是误会。孙儿一切都解决好了。居然还说误会！你到底在外边做了什么？让人在外边借了钱，还让人讨债上了门儿。还有没有侯府的规矩？还有没有我这个祖母？祖母，都是孙儿一时糊涂。孙儿在外面借了印子钱，原本以为很快就能还上了，没想到那个利息越滚越快，越欠越多。石景玉，你也有今天，这下看你怎么收场！混账东西，你居然借了印子钱！你身为世子，做出如此有辱门楣的事情！你看看职业，中了贱人，如今还每日苦读，你让我如何放心把侯府交给你？迟燕有什么资格和我比？大哥，这今时可不同往日，我们迟燕今日可是皇上跟前的红人，跟您那可不一样。大哥，你可是忘了，如今我已经是解元了。
还替圣上查了治三皇子行刺一案，得到了不少的赏赐。迟燕，别给我欺人太甚！世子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景玉，我好爱你，我们会一直幸福的。石景玉，你只不过是我手中的棋子，被我耍得团团转。你以为我真爱你？我只不过是为了侯府的权势和财富罢了。来人，快去叫大夫！沈西薇，你身为世子夫人，如果你管不了世子，我就让别人来管。云雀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世子的新姨娘。小姐，你别太伤心了，你还怀着身孕呢，这样气坏了身子可怎么好？我为世子付出了这么多，侯夫人却这么欺负我，还把那个贱人抬为姨娘。他们这么欺负我，我会让他付出代价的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了？玉珠，快去叫府医啊！夫人，看看我家小姐。夫人，您这胎气动得厉害，这一胎恐怕很难保住。即便保住，生产之时9成9会难产的。夫人，我先给您开服安胎药吧，您且试试。但还请您做好心理准备。小姐，这一切都怪沈唐宁。这孩子要是保不住的话，我要让所有人都以为是他害了我小产，我让他尝一尝被人唾弃的滋味。景玉，景玉，你终于醒了，可把娘吓坏了。不好了，侯夫人，二夫人把沈姨娘推倒了。什么？沈唐宁竟然做这种事情！走，我也去看看。小姐，西薇，小姐，景玉，都是沈唐宁，他推我，这孩子还是保不住了。这个恶毒的女人在耍什么把戏？西薇，你怎么样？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把府医请过来！快呀！抱歉，世子，小产已经无法避免，请您节哀。什么？沈唐宁，你为什么这么做？西薇肚子里怀的可是我迟家的骨肉。侯夫人，我没有推她，是她自己冲过来，然后摔倒。侯夫人，就是她，我肚子里有孩子，所以故意推我，想害死我的孩子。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今天我要为我的孙儿讨回公道。沈西薇，你还在演戏？你到底知不知道，谋害侯府的血脉可是大罪，相关人等都难逃罪责。玉珠，你身为沈西薇的丫鬟，你的主子小产，你也难逃其咎。不过，你若现在如实交代，还能从轻放过。夫人，我都是被逼的。小姐说，如果我不配合演这出戏，她就把我打死。玉珠，你绝不会骗我！好你个沈西薇，为了陷害他人，竟然不惜牺牲掉自己肚子里的孩子，你真是丧心病狂！不是的，秋雨，你相信我。这就是你的真实目的吗？为了扳倒沈唐宁，竟然不惜牺牲自己的孩子，好恶毒的心！秋雨，
你也不相信我。你别再给我装了！所有的事情我都知道，你一直在骗我。昨晚上我梦见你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我，你对我就是抱有目的的。那只是个梦，那不是真的。你要相信我。唐宁，我有话和你说。池景玉，你怎么突然变得那么奇怪？我今天心情不好，改天吧。景玉，你现在竟然要和沈唐宁单独说话。不想再见到你。少爷，世子来了，正往这边来。他来干嘛？是沈西薇刚刚诬陷你才小产，他是来算账。不过这沈西薇才小产，这个时候他理应陪在他身边才对。二弟，如今三皇子死了，沈唐宁既然能帮迟燕这个废物高中，他必定能让我东山再起。大哥怎么来了？也不打声招呼，也没准备你的饭菜。二弟，这许久未见，想和二弟叙叙旧。池景玉，你今日实在是反常，所谓何事？我说了，想同二弟叙叙旧，不知二弟可否方便？小叙片刻。却之不恭。难道这池景玉真的是为了沈西薇来找事的？大哥有什么话直说吧。你和唐宁不合适，不如早些放他自由。合不合适是我和他之间的事，大哥有什么立场能说此恨之话？莫非大哥后悔了？你知道的，她本该嫁给更好的人。更好的人？大哥说的不会是你自己吧？当初舍弃他的是你，现在后悔的也是你。这天下的好事都让大哥一人占尽，就凭你脸大吗？我们不过之间有些误会，你听我一句劝，你们之间不合适，我能给他更好的生活。你神经病吧？大哥前几日还对着沈西薇情真意切，如今就想肖想我家唐宁，我还从未发现大哥如此的朝三暮四。你懂什么？你与唐宁和离，只有我愿意娶她做世子夫人。至于沈西薇，我会妥善处理。池景玉，你把自己当成什么人？唐宁她不是一个物品，你想要的时候就要，不想要的时候就舍弃。你今日同我讲的，可曾问过她愿不愿意？没有，因为你根本就不尊重她。你所作所为只是自己的一己私欲，真正配不上她的是你。迟燕，身无功名，如今春闱还没放榜，哼，能否考上还是未知数。至于唐宁是否爱我，我会向你证明。我现在就去找他。你根本不配叫他唐宁。我果然没有看错阿燕，她待我是真心的。唐宁，世子应当唤我一声弟妹，下回可别说错了。嫁给迟燕，你甘心吗？甘不甘心我不知道，至少我过得还挺开心。要是没有人来讨嫌的话，就更好了。唐宁，你本该是我的妻子，你该嫁的人也只有我，只有我才能给你更好的生活。世子该不会是后悔了吧？我后悔了。世子后悔也无用，那3万两可是你自愿给我的，进了我口袋里的银子是不可能还给你的。原来我在你心里
便是这个模样。不是最好，慢走不送。唐宁，我保证前世的错误不会再犯。我们当真再绝无可能了吗？世子还真是贵人多忘事，3万两白银，你我恩怨全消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门在那边，世子请吧。池景玉刚刚说的是前世，他世子今日做了什么？今日是忙，没做什么。是忙着去见沈唐宁吗？你派人打听我的行踪，我还需要打听吗？世子恨不得将事情闹得人尽皆知，我便是不想听到，怕也是难。你是在怨我？世子，你可还记得我刚小产？可还记得我们之间还有过一个孩子？自己做了什么，自己心里清楚。我最恨的是旁人骗我。从此之后，就在此地待着，哪儿也别去了。景玉，你竟然要囚禁我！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呀！爹娘，孩儿中会员等到了殿试，孩儿一定能连中3元。唐宁呢？唐宁怎么不在这儿？我就说我儿子有出息啊！唐宁没事，他脚崴了，不方便出来。唐宁受伤了？我没事，看到你中了会员的消息，太激动，脚崴了一下。那也不行，还是得叫大夫来看看。就这么点小事，不值当的。大夫，劳烦您替我夫人瞧瞧。夫人没什么大碍，把这些药用完便可。二公子放心，不用再看了。上一次我中秀才，侯夫人就给娘下药让娘病倒，我得让大夫给我娘瞧瞧。大夫，还劳烦您替母亲求个平安脉。阿月，这是不是有点太郑重了？这是想和二老摊牌自己藏拙的事了。夫人，您最近是不是觉得心悸疲惫，浑身酸痛无力？大夫，我娘怎么了？她这情况应该是中毒导致的。可还能治？没问题，只是余毒未清，施2次针便把毒给清了。我这就回去给夫人配药。好。阿燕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爹，娘，还记得当年孩儿中了秀才，您一病不起。那日，大伯母将我压着跪在地上，对我说：“我若是再折了这侯府世子的光，就要娘病死。”是孩儿连累的娘。我对他处处忍让，没想到他却如此歹毒。可怜的燕儿，这些年你是怎么过来的？娘，都过去了，孩儿中了会员，这日子会好起来的。不行，我要去找那毒妇讨一个说法。哎，满娘，当下治好身体要紧，这事情已经过去那么多年了，恐怕也没法查了。报仇咱也不急于一时半刻。阿燕，我先扶你娘回去歇息。唐宁身上还有伤，带她早点回去。走吧。我在侯府与侯夫人做了那么多年婆媳，她有多难相遇，我心知肚明。只是我没想到你身为男儿，也要受这些勾心斗角。都过去了。之前为何不和爹娘他们说？我娘当时危在旦夕，我爹又没什么主见，
这老夫人一向偏袒大嬷嬷，当年我顶着寒风求了一夜，老夫人都不肯见我。我爹对我和我娘都挺好的，只是有些事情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不用你亲自上药。害羞了？这有什么好害羞的？辛苦你了。那不得给我报酬吗？你想要什么报酬？亲我一下。刚刚你安慰的时候，我就有此意了。这些年，你在侯府被压着，摆脱不了纨绔的名声，你恨吗？我恨。我恨我没有能力保护家人，只能收敛锋芒，让家人在侯府好过。我更恨池景瑜偷走我的文章，抄给国子监的人，才得到三皇子的赏识。池景瑜偷你的文章？多年前，池景瑜捡走了我的纸团，将我的诗摘抄给了国子监的先生，因此三皇子才能找到他。别难过，这次殿试你一定能拔得头筹。有夫人这句话，迟燕一定可以。来了来了，阿燕回来了，看到了吗？那是我们的儿子。银桥，我之前就跟您说吧，夫君可以的。唐宁，好孩子，你说的没错。若是没有你，我们家如今还不知道是什么光景。状元郎来了，快！哎，你看，状元郎来了！天哪，是状元郎哎！就是他，状元郎，状元郎，状元郎！哇塞！不是游街吗？怎么成游街示众了？状元郎，这是姑娘们都中意你呢，千折有份。哎呀，快去请啊！恭喜你啊！唐宁，唐宁，你别误会啊。没有，我怎么会误会你呢？反正我们家只认唐宁一个媳妇儿。爷娘，唐宁，今日圣上封我为翰林院修撰，从6品官职，还说日后提拔我进入内阁。好，好，好，不枉阿燕辛苦一场啊！入了翰林院，明日就要开始上朝了，千万记住，以后不要再一觉睡到日上三竿了。今日这游街给我都游饿了，我们回家吃饭吧。回来了，阿宁，今日上朝，皇上让我领旨去查字画造假案，若是查好了，就能破格升迁，提前进入内阁。这说明皇上是有意提拔你。怎么样，办案有眉目了吗？那倒没有，还在等人把卷宗送过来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不急这一会儿了。今日陪我回趟沈家，我要向我娘报喜，让她知道我嫁了个连中3元的如意郎君。都听阿宁的。爹娘，我们回来给您报喜了。知道这几日你们会回来，你娘特意让人准备了你们爱吃的。哟，唐宁回来了，我正和你爹商量，要给我肚子里的儿子取什么名字好呢。哎呦，瞧我这一高兴啊，就忽略了夫人的感受了。夫人啊，你可别太难过了呀。方姨娘怎么这么确定你这肚子里怀的是儿子？万一这要是空欢喜一场，岂不是叫人看笑话？你，老爷，行了，别吵了，也不怕姑爷看笑话。我听说姑爷喜欢字画，巧了，我正好收藏了许多字画，一起品鉴品鉴。如果有喜欢的，只管拿走。你呀，现在可是皇上身边的红人呐。夫人，想看吗？嗯。迟燕竟然这么在意沈唐宁，以后对他们母女俩要客气些了。嗯。姑爷，请看，这画是假的。你说这字画是假的？送这画给岳父的，是在诓骗你。都是你干的好事。老爷，妾身究竟做错了什么，让老爷竟然动如此大的肝火？这些字画都是那些下面的人送给您的呀！你给我闭嘴！
无数会长的事要是暴露，我的仕途也就毁了。方一娘这个蠢货，竟然敢把事情捅了出来，就自己担着这事儿吧。哼，我这宠妾灭妻的好父亲，在自己前程面前，即使是怀了孕的宠妾，也是可以随意打骂的。老爷，一定是哪里搞错了，那些人怎么敢拿赝品糊弄您呢？哪些人？你只告诉我，这字画是你从铺子里买的，什么时候说是别人送的？父亲当真不知，这些字画可不是一个小小姨娘能操作了的。老爷，你说什么呀？那些明明都是……把方阳给我拉出去！老爷，这究竟到底是为了什么呀？你竟然如此对我！我怀了您的孩子，我肚子里一定是个儿子。唐宁说的对，这孩子是男孩是女孩，现在还不得而知。这次若饶了你，别人会笑我沈家家风不严，还不快把人给我拖出去！老爷，让姑爷看笑话了。唐宁，你陪着贤婿，我还有其他事。阿燕，你这字画造假案有眉目了。这方姨娘，我要亲自去审。好，我带你去。方姨娘，你若现在坦白说出字画的由来，或许还能从这柴房里出去。我呸！都是你故意让赤焰找我的麻烦。老爷都跟我讲明白了，只要我什么都不说，你们也奈何不了我。方姨娘，你就从来没有想过沈畅是在骗你？方姨娘如今不吐露真相，是想等进了这诏狱才张口啊。诏狱，那是吃人的地方，我不去。姑爷，我也是被人给蒙骗了呀。我有个侄儿，他知道老爷爱字画，就主动找上我，低价把字画卖给我。我也是一时糊涂呀。所以，所有的字画均是来自于你的侄子，没有这沈昌收受贿赂的事吗？没有，老爷没有收受贿赂，是我那侄子不知道从哪里找的这些字画。方才你在厅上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方姨娘，沈昌早就舍弃你了，他现在不过是让你替他背锅，你却还在这儿维护他。贤婿，你们到柴房做什么？岳父，圣上让我查这字画造假一案，这方姨娘手上有线索，我必然会认真的查。方才我都听明白了，这字画造假一案皆是他方姨娘和他侄儿所为。既然已经查明，贤婿可以交差了。这个老匹夫早就准备好了让方姨娘顶撞，恐怕方才就已经把所有的痕迹全都处理好了。有些事还并未查清。贤婿，我可以向你保证，方姨娘这里不会再有事了。看来沈昌已经把所有的指向自己的证据都给处理干净了。既是如此，那贤婿也带阿宁先回家，此事定会向圣上如实禀报。贤婿慢走。来人，方姨娘参与字画造假一案，发配到庄子上，永远不得回府。老爷，你不能这样！老爷，你不能这样！唐宁，我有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把你高兴成这样？快坐。今日陛下说我这字画造假案查得极好，已经允我进了内阁，还特意给了很多赏赐。初入仕途就能进入内阁，阿燕，我果然没有看错，你比池景玉强100倍、1000倍。对了，今日早朝结束后，太子特意留住我。池景玉效忠3皇子一事，他已经知晓。现在借春风楼贪污一案，已经将池景玉囚禁起来。皇权争斗向来残酷，如今大伯母失去了池景玉这个儿子，那么掌管侯府的权力
就落在咱们二房手里了。真没想到，对池景玉的报应来得这么快。不知道他们一家是否对自己的所作所为有所后悔？母亲，药熬好了。我们家如今竟落到如此田地，景玉失踪，生死不知，我竟一病不起，掌管侯府的权力一半竟落到二房手里，我还吃什么药啊？不如死了算了。母亲，景玉一定还活着，到时候我们失去的一切都能再夺回来的。都是你这个丧门星！桓钦，竟把你这个晦气的东西给换进来！你哪点比得上沈唐宁？一个庶女也想嫁给我儿子当正妻！来人，把这个丧门星发配到庄子上去，一辈子都别想回来！不是我，都是沈唐宁害的，是他害的我们，母亲都是沈唐宁啊！少夫人，少爷喝了好多的酒，我怎么拦也拦不住。明日少爷还要上朝，现在醉得不省人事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阿娘，我回来了。迟燕，你说看池景玉倒霉你就高兴，说想喝2杯，你这是2杯吗？这池景玉啊，一直纠缠你，他现在终于不讲，我开心。你，阿宁，你是我的。阿燕，你干什么？丫鬟都还在外面呢。圣贤说都毒到狗肚子里去了。好像是。你根本就没醉。怕你生气，我只喝了2杯。阿燕，今日母亲说要把侯府的掌管之权交给我，可是我不知道该不该说。母亲给你，你就拿下。我相信这侯府，你一定可以管理得井井有条。若是我没有遇见你，现在估计也还是一个郁郁不得志的纨绔。阿燕，我好像有些喜欢你了。就只是有些吗？应该不止吧。我可是有很多。那怎么办？怪我不够努力。